俊涛，我叫许东，今年十岁，我要念十修歌给大家听。一修人我不计较，二修彼此不比较，三修处事有礼貌，四修见人要微笑，五修吃亏不要紧，六修得人要厚道，七修心内无烦恼，八修口中多说好，九修我就敬君子，十修大家出佛道，若是人人能十修，佛国净土乐逍遥，人人心安，世界更美好。